快吃啊！怎么办？我们光吃饭就出了2个片段。白痴，这不是上片吗？所以呢，我要听《女神降临》最新一集。然后新人物出现了，新人物出现，新人物出现了，2号我人物。很丑，不要可以开始讲了。《女神降临》第2集。不要讲，我去看那边。盆菜要剪。最新的话是呢，敏盛的饮料。我还在拍日常废片。这没办法，这太背了。怎么办？会不会？哦，有了。你们别把我当这样，别人会把我当白痴的。别人不会把我当活人，别人只会把我当白痴。走了走了，来上来上。What do you want? Big. 白痴，这不是我要的吧？我是看不到。你好奇怪。哎，好累啊。你升高中生。高中生。干嘛那么无聊一直拍？我要拍高中生日常。